那今天最主要的不同，其实是我们刚刚也在这个台上听到在家里居然有法拉利的声音了，或是重机的声音了。刚刚艾珍姐表演的非常的好哦。那最主要不是大家习惯忽略，避而不谈哦，这是最大的问题哦。那当然从我的患者，那其实有很多人，他们都有这样的疾病，他们也获得很良好的治疗，但是请他们出来的时候，他们会有很多的考量啊。所以我其实今天严肃一点讲，还是非常感谢麦先生跟麦夫人，还有我们的这个谭姐，她非常愿意分享自己的这个经历。那我们尽量要教育大众，刚刚提到的，让我们的国人都能得到这个健康的一个好处。那提早知道有这样疾病的存在。那我这边必须再特别说明一下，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十几趴，那十几趴如果是只有十几趴，我们就不会有这个记者会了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在欧美的话呢，如果从全人口就不是高危险族群哦，就是我随便到路上抓一个人，哇，可能这个就有4到2%是确定有的。那潜在的族群呢，其实应该是10倍以上。哦，那照我们这个估计的话，美国是全人口是12% 的这个成年族群，那台湾的族群呢，是我们提到的1900万的成年族群的12% 是230万。那有看诊哦，还不是确诊哦，其实只有23万。所以呢，未诊断的呢，这个都是很确定的资料哈。那未诊断呢，可能都超过90%以上。哦，所以这边是要再提醒大家，其实非常的多。那我们也更应该要提高警觉啊！也谢谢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个麦先生、麦夫人，还有我们的谭姐哦。那也谢谢我们的中立帮主任啊，李希先主任。那整个让整个活动呢声色不少。好，那最后呢，还要感谢我们的科林仪器有限公司。我们的林董事长、执行长呢，他其实非常热心公益活动，而且在推广我们的睡眠疾病的认知跟积极的治疗，也充分展现了对于社会的关怀和企业责任的承担。那也谢谢他们赞助，那谢谢大家，谢谢。